Hello， 朋友们，我是小泉。今天咱不上山采蘑菇了，今天去挖点鸡头米回来。我家这边天气现在是越来越凉了，过两天下水就遭罪了。现在平均温度现在是16度。就是16度。这2天都10几度。我看那大碴粥搞的鸡头米真好吃，是吧？你多弄点，完了以后凉点不下水。对，我也是这么想的，凉下水就遭罪了。所以说今天咱去多弄点鸡头米回来，回家到时候慢慢拔。今天拿这个大洗澡盆，这家装满就够用了。拿镰刀。之前有朋友说想看一眼我家这狗，你看看，来过来，小逼哥，不听话，一点也不听话。我一给它撒开了，看它跑，它也不跟我。我平时都管它叫大傻狗，大傻狗。你一说它才回去了。我家这狗是那个史宾格跟边牧的串的有点乱码七糟了。哎呀，我天哪，朋友们，我刚才在来的路上看着有一伙人打老大一堆鸡头米了，我都怀疑他们回去咋吃。还好我这个窝子比较隐蔽，没人发现。看这鸡头米嘴尖都露出来了，咱们这边糖呢全都是野糖呢，没人故意去种这东西，谁打了算谁的呀。小荷柴漏尖尖角，早有镰刀割大头。还挺押韵。昨天那几个成语有点没接上，今天再来一遍啊！一帆风顺，二龙戏珠，三阳开泰，四季发财，五福临门，六六大顺，七星高照，八面埋伏，九九归一，十全十美，千千万万个鸡头米，万马奔腾，腾云驾雾，雾气昭昭，招兵买马，马到成功，攻城略地，地动山摇，摇头晃脑，恼羞成怒，怒发冲冠，冠冕堂皇，皇上万岁。没词儿了，就这点水平。杆儿再稍微弄回去点儿，这玩意儿也好吃。哎，朋友们看这个鸡头米快到时候了，看一扒开了，现在都有好多吐籽了，我看水上，这应该整不了几天了。看这籽儿都吐出来了。OK 了，就这一会儿干了一大盆了，收获满满，在水里推着走，岸上整不动了。给朋友们看一下什么叫专业，看着没？人在那划船整呢，这老大一堆。哎呦我天哪！接下来就是大工程了，今年鸡头米这就是收官之作了。刚才下水都有点拔腿了，不能再整了。朋友们，解压的来了啊！好玩不？像不像鸡豆豆？一下全出来了。哎呀，现在都是绿色粒儿了，这绿色粒儿最难拔，黄色那个好。朋友们可能不知道这个鸡嘴里边是啥，给你们看看，花朵、花蕊都在这里呢。这回做好比上回做大哈。现在应该是平了。整了满满一大盆鸡头米，这样还不行呢。一会儿我得把这个绿粒儿都给它揉出来。看我刚才用我44号大脚加工了一下子，咋样？皮肉都分开了吧？上面都是皮儿，捞着皮儿底下就全是这种小肉了。这一大盆鸡头米，最终得到这2盆，这还没完事儿呢。这个粒儿到时候还得扒呢，
扒的时候就是张飞穿针线，大眼瞪小眼了。好几天中午我没在家吃了，看今天中午老妈做的啥。你们不都是不知道猴头菇咋吃吗？看，猴头菇炖排骨，这个是鸡头梗炒的辣椒，这还有一个凉拌大头菜跟西瓜，嘎嘎的这火汁。看这猴头菇跟排骨一炖，吸收了排骨的汤汁儿，我都淌哈喇子了。还是猴头菇炖排骨吧。那当然了，这猴头菇是好吃。就是那味儿，可香了。比榛蘑炖排骨好吃，我觉得。榛蘑适合炖小鸡儿。对。就那个你产的昨天会儿那豆腐馍，那馍炖的排骨也好吃，是吧？又透。